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猫叔。哇，终于收到了 Holley 最新的 PS5 版 Nova 全键位全按键控制器，就我们俗称的 Hitbox。毫不夸张的说啊，我觉得它可能是 PS5 上面最具性价比、最稳定的 Hitbox 控制器了。我就先简单介绍一下它的包装吧。开箱方面不再做了，因为已经开过箱了它就包括全按键控制器 Hitbox 本体，还有很厚的一沓多语言说明书，然后是3米长的 Type-C 线，这个是 C to C 接口的，两边都是 C 口，就是用在 PS5 上面。当然也可以搭配一般的 A to C 线插在电脑上面也是可以的。然后是3个按键帽用来替换3个加键，然后是一个备用的轴体。然后我们来看看外观吧。PS5 版 Nova 的面板和 PC 版不一样，面板上刻有等高线的装饰，非常好看了。然后搭配黑色的主按键，然后深灰色的附加按键，整体非常的酷，很有感觉哈。左上角位置有一个小小的 Holley logo， 然后一个很抢眼的 PS logo。这次是有了索尼 PS 的授权的哈。然后我顺带说一说，在我使用过的所有 PS5 的格斗设备里面，我觉得 Holley 的 PS 芯片是所有设备里面最快的、最顺手的。这个真的不知道是个人感觉，还是它真的有什么黑科技，这个真的不太清楚，你就当我说的是玄学哈。然后再看看这里的功能键锁，还有 PS5、PS4、PC 的切换波档，这也是支持 PS4 的，请放心哈。然后上面这个是触摸板。触摸板的话，它在 PS5 版的街霸6里面，它可以设置为快捷键，例如你可以把它设置成奔放、蓝防也是可以的。右边有4个小的功能键，是导电胶手感的。第一个是设置键，它是用来快速的切换按键映射的位置的，然后长按3秒的话，它就会把所有的按键恢复成默认状态。然后这个是 PS 手柄上面截图键，这个是 L3 和 R3， 就是左摇杆和右摇杆按压下去的按键。这个 L3、R3 还有触摸板，它可以映射成为这3个按键，或者任何其中一个按键，都是可以设置成快捷键的。然后按键的话呢，用的是凯华的定制轴体，是 MX 轴体。后你就通过卡扣还有加高键帽的方式，对按键行程进行限位，把按键总行程控制在 2.2 毫米。然后触发是 1.1 毫米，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数据，然后实际使用上面也十分的顺手。在加高键帽的位置，就是这个框体触底的部分带有软胶垫，可以消除一定的按键音量，起到静音的效果。我现在给你们演示一下按键的声音哈。Nova 上面16个按键，包括开始键哈，就深灰色的3个按键，可以把轴体给拔出来，就是所谓的带有热插拔插槽，但是它不是给你用来换轴的，只是给你把不需要的加键给清除出来，按照自己的手感来调整不同的加键以免影响手感。它背后就附带有一个把按键顶出来的小工具，然后有一个简单的说明例如我不用左手小指的加键，我就把它给替换出来，这样一顶它就出来了，然后把这个键帽替换上去就可以了。至于设备换轴体这个需求呢，这个每个人心中都有不同的答案。对于我的话，我是不需要换轴体的，因为我觉得它的这款轴体，它的触发压力很轻，然后触发行程也很短，只有 1.1 毫米，没有 MX 轴键程长的缺点，所以我觉得 Holley 它本来就调整的非常适合格斗游戏用了。就好像说雷蛇雅虎，就算它里面设计了热插拔底座，但是基本上也没有几个人需要换轴体来使用的。我觉得像 Holley 雷蛇他们这些大厂，它本来出厂就调教的非常好，非常适合格斗游戏用。然后呢，我就是一个臭打游戏的，我不是一个玩设备的人，所以我的需求就只需要一个稳定的、成熟的产品就可以了。我觉得这款 Nova 非常适合要求，而且它的价格是真的便宜，所有带有 PS5 授权的产品里面，就它性价比最高，898，然后加键又最全，带有15个按键。虽然用的 MX 轴体，但是它的触发高度按键方案都很成熟，这个没得说的，你对比一下 Victrix Pro KO 就知道了，那个它用 MX 轴是真的不换轴不能用。而这款Nova呢，它就调教的很好，非常的好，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在视频开头就直接说它是 PS5 里面 Hitbox 的最优解，无论是性能、稳定性还有价格，目前来说都是最优解。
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聊到这里了，感谢你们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